你干嘛？喝水呀、啊，喝水又能变美丽，又能变漂亮。哼，我都喝了那么几个粥了，变漂亮了没？你在我眼中是最美。你现在呢，要面对两个问题。第一呢，你喝了这么多水，昨天晚上楼下的厕所已经堵了。至于楼上的厕所吗？第二个问题，昨天我把这个饮水机拆开来看了看，那我喝的水岂不是？哎，楼下的厕所已经堵了。喝水这个事儿已经是老生常谈了，55度杯、智能杯垫、智能水杯、鱼米滤水壶这些家伙都不能让办公室的小伙伴体验不一样的喝水感觉。直到有一天，那是个啥？这就是公关君家的滤水壶加了一个烧水器2:1呀、啊！啊，小型饮水机呀、啊？其实并不完全。必然德这款滤水烧水一体机并没有出现在它的官网上，但天猫旗舰店和京东上都有的卖，难道是一个特色产品？从这外观来讲还是不错的，不锈钢拉丝配合透明塑料，商务味道更浓一些。据说烧水部分是不锈钢的，我也不知道，放在家里或者办公室都还不错，办公室更搭一些。系统分为3个部分，底座、主体和盛水盘，感觉就是一个大型的烧水壶，看你也能这样把它提起来。不过这做工就完全体会不到德国人的严谨了，难道真的是一个贴牌产品？机身后部是滤水存水的，这跟个普通必然德滤水壶作用是一模一样的。计时器在盖子上，我的习惯用完重置一次，再用完才会换滤芯。滤出来的水仔细看会有几颗小小的黑色粉末，官方说无害，老实讲我们这里自来水水质不错。看过滤之后水质好了不少，好吧，不是测纯净水，这样测试并不科学。不要在意这些细节了，过滤这事儿心里安心就好了。水滤下去就到了底下的发热盘上，按下按钮烧水，哇，挺漂亮的，是不是？蓝色大海，自然的感觉有了。这个烧水的速度还行，官方广告不到1分钟，我们来试一试。常温水23.6度。好，烧水，沸腾了，摸一摸，热乎乎的，下面也不烫手，嘿，出水了。所谓自动出水，感觉就像自己漫出来的，也听不到有电机抽水的声音。试了2次，第一次耗时1分05秒，烧出来84度，第二次耗时52秒，91度。嘿，有意思，让我来泡杯咖啡试试。等会儿，这是调节出水量的旋钮，你这老年人的保温杯应该从最小的出水量开始烧水。从小杯到大杯，实测出水量在150毫升到325毫升之间，就是这种量，差别并不大。按照人一天需要喝2升水来计算，你一天需要按这个按钮7-8次。我们办公室有8个人，所以由此计算，每天工作8小时的办公室里有1个多小时都是在等待水烧开。这个难道不是像饮水机这样烧开了就可以一直接的吗？很不幸，这玩意儿每次接水都得烧一次，出来的水每次都是90多度，无法调节温度。没有
冷水，只有热水，每次喝水都是滚烫呢。是啊。拿过去，饮水机洗好了没？哦。我们注意到一个细节，看烧水和出水时，这个液面并不会下降，反而有点上升。只有出水停止后，上面的水才会唰的一下被放进底下的烧水仓里，这一声十分魔性，相信你也会为之着魔。一开始我认为它这样能解决千滚水的问题，也就是避免反复烧开，下面的水全放出去后，上面的水才放进来。但后来我发现，其实烧水仓里的水要完全排出来，至少需要两次最大量的出水。所以其实千滚水的问题依然存在，只是稀释了而已。但是这样貌似也比饮水机的状况要好一些。哦，拿过去，饮水机不用洗了。啊？哦。嘿。对了，虽然有防干烧功能，但还是请记得没水时加水，不然有烟还有焦臭味。自从办公室添加了这个烧水神器以后，我的座位前接水的人络绎不绝，大家谈着人生理想，等着接水，也有个别加塞的行为。美女，帮我接杯水。壶身的容积其实挺大的，一个人用的话估计一天也就灌一次水，而办公室八个人一起用，这灌水的频率就高了很多。但这就像一个人吃饭和一群人吃饭的区别一样，多才有乐趣。在这按一下和咻一声的乐趣中，人们觉得这些水都是新鲜的，而不是在一个桶里待了很多天的。我们都觉得自己喝到了新鲜干净的，就像泉水的大自然的水。直到有一天，嗯，谁干的？不知道啊，就接水就接水了呀，接水。你买了什么玩意儿啊，裴英军？这里面这么快就生锈了？不应该呀。咖啡。停呢？啊！其实我们都没明白这个口为啥会倒吸，但是从那以后我们都小心翼翼，特别是那些高杯子，这个出水口到盛水盘的高度其实并不高，以至于很多保温杯在接水时都要拆掉盛水盘，否则根本无法塞进去。即便如此，每次咻一下，我相信我们还是喝了不少人的口水。这还是一个净水吧吗？不要在意这些细节。我看到这上面的最大刻度是啥意思啊？我怎么知道？就是说，最大加水量只能到那里吧。可是它是个滤水壶啊，我怎么知道我这杯下去会不会超过啊？那你少加点呗。哦。哦，漏了漏了。难道这就是个简单的连通器，连个机关都没有？越看越觉得好简单的机械啊！德国人是这样过日子的。当道西和了不尽的事情过去一段时间之后，我们的工作又回归了平常，大家依旧排队接水，依旧谈天说地，直到又有一天。谁干的？你还算什么呀？都是接水呀、啊。这一杯杯的加好麻烦，干脆我多加点儿。打！你不知道这个不是密封的吗？这是个烧水壶还是个小祖宗啊？注意事项这么多。话虽这么讲，比较饮水机，我们还是更喜欢这个净水吧。毕竟水是新鲜的，灌水时也可以走动一下，避免久坐。关键的问题是，
桶装水的钱可以省了。说实话，有这个家伙在桌子上，你真的会喝更多的水。桶装水在饮水机上待三天就不适合直接饮用了，而这位天天加好多次一定新鲜。使用它你需要总结经验，第一，使用最小档接水最科学。你看啊，这样杯子里的水冷得快，如果久了没喝凉了，再按一次，冷热混合，稍微放一下就刚刚合适。不过如果在夏天，估计你就只能专门准备一个存200开的杯子了，否则杯杯90度的水估计一时半会儿也没法喝了。第二，千万不要手拿着杯子接水，因为它这准心啊是没有准心的。第三，清洗的话，这样状态下两次最大量出水也就算是换新了，其实里面还是有点存水的。我购买时价格699元加六个滤芯，其实挺划算的，但总感觉这玩意儿机械简单，貌似并不值那么多钱，不如一个净水壶和一个烧水器的价格便宜，但俩东西毕竟没有一个这么方便，所以我觉得它还是值得购买的。毕竟本期节目可能它不会趴的。对了，这个几百块的机器，你电源线做个这样的长度，到底是为了安全还是节约成本呢？不知道是哪位朋友给咱们寄来的 Yelight 灯啊，有夜灯和台灯。如果你看到这条消息，请和咱们的官方微博私信一下，让我们也好认识你，谢谢。这是上一期产品的得票情况，这是获奖观众，恭喜你。好，来上电视，来自哔哩哔哩的流浪的蛋炒饭说，在重庆一周都没看见太阳，哼，不然你以为雾都是开玩笑的吗？来自 YouTuber 的 Left Edward 说，想和家人团圆相聚。嗯，你的家人也一定非常的想念你，抽空多和他们视频通话一下。又是一个周二，淘宝评论的五个小伙伴继续加群演微博，小礼品送给你，私信他哟。我们年货季2月9号都会抽 iPhone 10。最后，淘宝上个电视，旺旺号 GAOLIANG1994-0710 说一箱东西挺沉，东西多得一桌子放不下，上来吃了一包牙塞，味道果然好。你们这群家伙正业到底是啥子？嘿嘿，买到吃到爽到，我们的正业就是做最真实的体验，找最好的美食。嘿嘿嘿。Test V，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为啥子报销单上还有桶装水？是哪个经常报销的？我要帅，我要瘦，我要有力，我要帅，我要瘦，老子要砍你！